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台南康复区的 Gino。 那今天想跟大家介绍这间永安一方的两房评测的物件。那这个物件我觉得性价比还蛮高的，大家可以参考看看哦。那我们继续看吧。这边是它的客厅的空间，非常的明亮，而且也很大舒适。这右边可以摆放沙发，左边可以放电视，非常的方便。那我们看它外面的采光吧，可以看到它外面的景色非常好，而且你可以看到外面的树啊，树叶都微风徐徐的在吹动，其实这边的通风是非常舒适的，而且外面的景色这样看过去也是非常舒服的。那我们往里走，那这边有一个空间是可以让你放一些客餐桌，或是做一些吧台，你也可以做一些中岛的装潢，非常的方便。那目前它整间都是没有装潢的，所以到时候买之后可能要自己安装灯具。那这是它其中一个房间，虽然不大，但是基本上你要放双人床啊，也是蛮够用的。那你也可以放单人床，再放衣柜，其实也都很够使用哦。那这是另外一个房间，可以看到这个房间就比较大，基本上你要放双人床、放衣柜都没有太大的问题。那这是它的卫浴，目前看起来比较暗的原因是因为它目前现场是都没有灯具的，都简易的灯泡，所以现场的暗亮度是没有那么亮，但是你之后装灯具就没有太大问题喽。那这是它厨房的空间，我还蛮喜欢它的厨房，是它这边是用天然瓦斯的，所以有习惯用天然瓦斯煮饭的人，他就会比较方便。因为现在新设大楼，如果你有在注意的话，现在有瓦斯管线的非常少哦。那我们看一下阳台的空间，这阳台真的超级的大，可以看到这边走出来，整个空间你要放衣服啊什么的都没有太大的问题，晒衣空间相当的大，而且很舒适，而且对面的冬具啊，我觉得也保持得非常好。而且这边其实前后阳台打开，整个房间是非常舒适的。这个物件我觉得以两房评测，它又进那个永康交流道，如果你是南科的族群啊，其实这边在通勤上是非常的方便的。那如果你喜欢这个物件，欢迎跟我预约看屋。那对于我的频道有什么想法或留言，也欢迎告诉我哦，谢谢大家。